老板娘把人家汤圆也溜完了，咋的呀？不给他洗爪子？肯定得洗啊！看一会儿跟老板娘整两个好菜儿，咱也累死一把。哎，说拽死是啥意思啊？啊，累死不就是喝一把吗？对不对？咱也整他一杯凉哇哇的，啊，干啥呀？给他擦洗脚。哎，给他洗脚搁这儿洗就行。太喷了，太高不行。哎，好，那咱就给它收回去。哎，收平整了。哎，这下边呢还有一个水龙头啊，看到吗？在这位置，78，你看看，也挺方便的。哎呀，这小脚洗的，哎呀呀呀呀呀呀呀！水都热乎的是吧？汤圆水热不热？水温怎么样？啊！哎呀妈呀，给它舒服的，我都想洗一洗。来伸脚。我又不用伸了。哎呀，好，自己打的鱼啊。白不？这大拉白了。油刚烫。新鲜的啊，小鲜肉。怎么样感觉？不过。东北大酱啊，什么样感觉？味道不错呀。